这次你抛头露面了，华强北的科学家都找你修手机。今天呢，你接到一台来自深圳的美版改新卡导致不触摸的 iPhone 十六 Pro。根据同行的描述啊，第一次出现不触摸的时候呢，借了光感的同步信号，已经修好了一次，但非常不幸又烧坏了。你非常有信心地解释道：“这路 B 性的同步信号在 iPhone 十三、十四、十五系列在 CPU 同一个角位输出，同时控制光感和触摸电路。而 iPhone 十六、十七系列呢，是从 CPU。” 不同的脚位输出控制的，但信号频率是一样的，所以之前同行借光感的同步信号可以修复，但很不幸的是，把前排线的光感的 B 音的同时也烧坏了。又又又，因为你关注了外门的抖音账号，外门曾经解释过这一路线路，你一直铭记在心。虽然呢，名称是同步信号，但信号呢不需要反馈给 CPU 同步，只要可以输出一点三伏、二百四十赫兹的频率，就可以让光感和触摸正常工作。 非常巧合，你又又又又准备了一个 IC，你把 IC 啊固定在显示和触摸座旁边，把 IC 的地脚啊飞到主板的地脚上面去，把信号的输出的脚啊飞线到损坏的电路上面，最后飞线供电脚。做完了以上的步骤，你当主板安装屏幕，开机测试触摸功能。 非常完美，可以正常触摸了。你非常细心的考虑到啊，怕 IC 会松动或者焊接的飞线呢会被触碰到，所以啊，你进行了绝缘固定。最后把主板安装到壳。 再次测试触摸和光感的功能，测试完所有功能，你还温馨的提示我拆装 iPhone 十六、十七系列的屏幕前呢，主板一定要断电操作，因为触摸的五点一伏就在同步信号的旁边，如果操作不当呢，就会烧坏同步信号，导致不触摸。这么复杂且难修的触摸功能都被你修复了，你真是个天才。